年轻时的山口百惠有多美，这几张照片颠覆你的想象。美了一个年代日本最具盛名的天皇巨山口百惠，是老一辈的女神。她年轻时的容貌在那个时代真的是难得一见的清纯佳人，独特的个人魅力人看一眼就难以忘记。她以清纯温柔的形象出现，让人们觉得她就是日本美好年代的象征。山口百惠主演的伊豆的舞女渊之恋绝唱却已成影视作品，不仅让她在日本红透半边天，也成为全东南亚最炙手可热的演艺巨星。而三浦友和是百惠的黄金搭档。年轻时的山口百惠到底有多美，下面的这几照片真是颠覆你的想象。她那皎洁清新如百合花般的面容，清纯灵动如小鹿般的眼神，俏皮可爱的小骨牙，成为了那个时代美的标志。难怪三浦友和会喜欢百惠。山口百惠为了嫁给三浦友和，在事业的巅峰期退出艺坛，如今百惠已经隐退38年了。即便时光再怎么流逝，她在我们心中仍然是清纯明艳的少女。她与三浦的爱情故事成为了传奇。祝奇闻解密原创文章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